支架松脱，海苔铁大误点。台铁的螺丝真的松了。台铁228发生史上最严重的电车线损坏事故，影响6万多名旅客。台铁行车保安委员会昨天召集专家学者开会，调查事故原因，初步认定可能是太鲁阁号集电舟的支架因为螺丝松脱导致集电舟支架掉落，再加上列车到了普兴站时轨道路基已经松软呈现，才将集电工扯断。这次事故和电车线老旧无关，集电工旁边的集电舟掉落了，这个是造成这次事故的主要的原因。调查指向维修保养未落实等的人为疏失，预计3周内完成调查报告。台铁的基层员工不满地说，电车线老旧问题严重，不是拿机务人员开刀就能解决问题。该列车的集电舟支架上个月18号才检查，事发前一天也才目测检查，并没有发现异状，现在已派员在轨道沿线寻找掉落的支架。台铁也将全面检查各型电力车辆及电工设施。交通部长叶匡时指示，要先查原因再就责。这我们要进一步的了解关键是在哪里，之后我们会追究责任。东新闻台北报道。